只有你一个人觉得好玩，我们都快吓死了。前面是好大的房间，是独眼小宝们的会客厅吗？是啊，很宽阔的场地，不如我们来玩捉迷藏吧。哎，现在吗？可是哥哥要给你准备一些惊喜。惊喜？什么惊喜？等会儿托克自己去找吧。不过在这之前，你要乖乖闭上眼睛，转过身去倒数六十个数。好吧，六十个数好长呀。60 59 58。时间不多，要抓紧处理这里的危险了。48 47 46 45。是什么东西在砰砰响啊，哥哥？这也是惊喜的一部分，别着急。16 12 10。喂，托克，你刚才是不是跳了几个数啊？居然被发现了。好吧，15 14 13。星空暗淡。3 2 1。跑了吗，哥哥？再给我10秒吧，托克。我还没藏好呢。哼，哥哥又耍赖。好吧，那最后10秒。